回以狂风骤雨般的反扑，凶猛如同狂浪，缓缓地压倒他，埋首于他的身上，缱绻探寻。蒙蒙迎风发出一声清脆的破空长鸣，这才惊醒了两个人。苏角角将男人从胸前推开，羞愤地骂道：“哎呀，宋姐姐，骑个鸟你都不能老实点，再往下去就要擦枪走火了。”宋池眯着眼睛，意犹未尽。谁让你勾引我的？苏角角整理着衣服，瞪了他一眼：“谁勾你了？不过是回吻他而已，他就要发狂。”男人的手在他的后腰上摩挲。在鸟背上，不知道滋味如何。滚！不嫌丢人啊！以后还有脸见萌萌吗？人家带他们兜风，他们却要在人家的背上干坏事儿。男人低声笑。他除了羡慕嫉妒，又不会说话。苏角角气得用力地扭了一把男人的腰，飞了一圈，萌萌落回到了总督府的院子里。宋池抱着苏角角跳下鸟背，舒云川在旁边看得眼红。好你个宋君兰，以前我说让你带着我骑一下萌萌，你怎么说的？你说萌萌轻易不能给人骑，那现在算什么？你能带着苏角角骑，为什么不能带我呀？宋池大言不惭。夫妻本一体，我们俩骑和我骑一个意思，你又不是我女人。舒云川非常想打人。苏角角突然想到一个问题，哎，不对，我才想到一个事儿。既然你有萌萌，一早就派萌萌去接你二哥，那你之前表现的那么悲伤，那么无助，是为什么？还能为什么？为了博取你的怜悯之情呗。滚！宋池对着舒云川一声吼，然后尴尬地对苏角角解释：别听舒云川胡扯，其实吧，我哪里胡扯了？分明是你说的，要趁机捞去点苏角角对你的怜惜之情。